大家好，谢谢你的收看。我们现在所在的地点呢，就是之前台风的时候有人员受困的地方。那我特地拍了一下四周的状况，供各位参考。大家可以看到非常多的大的石头，看得出来之前这边的水流非常的大。那这一次呢，我们要接续上次未完的旅程。那除此之外呢，也答应各位要补拍这个空拍的影片，让各位清楚的看这个地形。那各位看一下这边的水特别的深，跟刚进来的路段相比呢，差异非常的大所以开进来这边的时候呢，还是要依照自己车子的状况为主。那我们右转过来呢，可以看到上一次遭遇到的两侧非常大的石头。那这次回程呢，我也特地加了一个左侧的视角，让各位看得比较清楚。这个石头间距非常的近，两边都是很近所以你能够通过的间隙不是很大，所以要比较缓慢的速度来通过那在这个回程呢的开始的地方呢，石头都比较大一点。那各位看一下左边呢，这个落差也很大。那透过这个落差呢，大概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就是之前台风的水流因为冲刷力非常的大所以呢会把这一个右边这个路段的沙石都冲刷掉。那左边这边呢，高度比较高的地方呢，也就是这个水流比较缓慢的地方。所以如果各位在紧急避难的时候呢，就可以挑这些地势比较高的地方，还有就是这个草地呢并没有被破坏的地方。草地没有被破坏呢，意思就是说之前台风天的时候呢，这边比较没有被冲刷到所以在进来的时候呢，大家也要留意一下撤离的路线。那各位看得到这边的这个地形呢，非常的这个起伏不定石头也很大颗。那回程的时候呢，各位可以仔细观看怎么行进的路线。因为其实在车上的时候，这个行进的路线并不是很明显甚至于有些路线呢，我也是回来之后呢，透过这个空拍机的影片呢看得比较清楚。各位看一下侧面的影像呢，这个非常明显，这个石头非常大颗那这个落差起伏，还有那个坑洞也特别的大。在之前的影片呢，因为没有左侧视角，所以可能各位看的没有这么明显。然后这边也有一个这个高低落差。那这边呢，几乎没有什么道路可言那就是大家要仔细观察一下有没有之前人走过的、车子走过的一个这个路线各位看一下前面也是石头很大颗，所以其实你走的时候你会怀疑我该不该往这边前进你会发现前后左右几乎都没有什么路，所以呢你只能挑这个石头比较小颗的地方走你看一下右后方有一颗石头，左前方有一颗石头，所以呢这边呢要用 S 型的路线呢来进行闪避那这里呢就非常考验你的这个驾驶功力你的轮胎行进的路线呢要非常的准确不然的话其实差那个1公分
可能就会刮到你的轮框，哦，所以呢，这边行进的时候呢，就尽量减慢你的速度，哦，那当然你要很熟悉你的这个车子，哦，你的4个轮胎的位置呢，哦，你自己要大概抓一下，哦，才不会去刮到你的轮框。各位看一下这边呢，我们待会要过河，但是你会发现这边其实没有什么特别明显的路线，那我们就只能挑这个地势稍微高的地方走。那左边呢就是一个落差的一个很深的坡，所以开的时候要小心。那右边呢是我们待会要过河的路线，但其实呢这个路线非常的不明显，所以其实呢在这里我有特地下车来查看一下，我应该要走哪一个路线比较安全。那各位发现，其实我们来的时候跟回去的时候，路线可能会有一些不一样。那是因为来的时候看到的这个视角跟这个回去的视角不同，所以你心理上感觉到的路线也会不一样。那其实没关系，就是当你觉得这个路线比较困难的时候呢，我也是建议各位就是下车查看一下实地去看一下这个路线，还有这个石头的大小，跟你的车高你的车高够不够高，会不会去直接碾压到这个石头。那我刚才观察结果，大概这个中间这个路线虽然会经过这个大石头，但是我的车高应该还够高那这一段的这个溪流呢，因为比较河道比较宽阔所以这个水流并不是那么的高那上来呢，接着是一个斜坡。那其实刚刚经过这里的时候呢，我的空拍机呢，阿翔呢也因为他在我的右侧，所以呢，如果我持续前进的话呢，它其实是会撞到那个右侧刚刚的一个这个树啊还是草丛的，所以在那边也耽搁了一下帮他调整了一下方向。那行进到这里呢，这边其实是一个分叉的小溪流，主溪流在我们的左方，这边有一个小溪流，那这边呢，其实如果你有带小朋友的话，很小的小朋友的话呢，在这边玩水也是蛮不错的，因为这边的溪流非常的小，非常的安全，看右边也还有一道非常小的溪流，那这边呢水流几乎就没有什么水流，所以小朋友在这里玩是很安全的。那右边呢是这个山壁崩塌的地方，像如果有看到崩塌的这种山壁呢，请务必跟它保持距离，以免不知道什么时候那个石头会掉落下来，千万不能靠着山壁走，或者是把你的车停在山壁那边。那开到这里有没有觉得这个里面的这个道路特别的刺激呢？各位看一下这个地方也是左边就有一个大石头你看我们的轮胎几乎是贴着那个石头行走的你为了要闪避这个左右的石头的时候呢，你就必须要这个对你的轮胎的位置要掌握得很精准。那前面经过这么多刺激的路段，不知道各位在观看影片的时候有没有什么感觉呢？我自己在编辑影片的时候呢，其实都能够感受到这个当时开这些路面的时候那种紧张的心情非常的刺激所以呢，其实我在越野的时候呢，心情感觉特别的舒压因为在开这个越野路段的时候呢，你会非常专注在这个路线的选择上面所以你基本上呢心里不会想其他的事情你会保持这个专注力
那各位注意一下这一段这个溪流呢，非常的深所以过这一段的时候呢，要小心挑选你的路线那也尽量呢顺着这个溪流的方向。那各位观看影片的时候呢，不知道心跳有没有加快那我自己是觉得这个石门溪的这个越野路段开起来非常的爽快很有挑战性。那各位看一下这个左边呢是一个非常宽阔的一个这个广场所以呢这边呢其实也蛮适合你这个扎营的这边的路面呢这个相对来说比较平坦一点，石头也没有这么大颗。所以呢如果你们有一群人来的话呢，这个地方是蛮适合的。那靠里面一点你会看到这个有这个微小的溪流那这边也蛮适合小朋友玩水的。那透过空拍的镜头呢，可以稍微看一下刚刚的地形。那这边呢也有一些这个比较突出的石块要特别注意一下。那这边呢，我们要沿着这个溪流呢，走到前面的转角的地方，才能够这个过河。我们在这里右转，准备过河。那这一段呢，水流也是稍微有一点深度，慢慢通过就可以了。那上来之后呢，这个左边会有一些比较大颗的石头呢，你要闪避一下所以上岸的时候要慎选一下你的路线。如果上岸的时候石头太大颗的话呢，你很容易会打滑，然后会爬不上来。那这边呢，左边是这个斜坡所以我们要稍微靠右边一点。那这边呢，我们从左边这里要渡河，那注意这边也是有一个斜坡这个坡还蛮斜的，所以要小心通过。那这一段的这个溪流呢，算是蛮深的，大概有60多公分左右。那像这种枯树呢，是非常好的这个记得路线的一个标志有这种特别明显的这种标志，我们都可以把它记起来。以防在需要快速撤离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比较快的辨认出路线。
有发现吗？其实我们来的时候是从比较右边那一条路线过来的。那你回程的时候呢，因为这个视角的不同呢，你可能会选择跟你来的时候不同的路线。所以呢，我后来发现呢，这边这个坡度是比较大的。那还好呢，也是这个安全的通过吼。那这边右侧呢有一个斜坡，因为我们刚刚走的路线选择错误所以就会遇到这个右侧的斜坡。那如果刚刚走右边的路线呢，就不会遇到这个斜坡了。好，那这里呢，我们要再次渡河。到了这里呢，路线就比较平坦所以呢，我们可以比较快速前进。这里我们左转渡河。这边这个有比较大颗的石头大家要小心。你看我这边呢就有点打滑因为那个石头非常大颗。大家在经过这个路段的时候呢，可能要选择一下你的路线各位可以看到路上非常多很大只的漂流木可以想象一下当时的水流肯定非常的汹涌。那各位看一下这一段路因为路面不是很明显所以路线不是很好选择所以呢，我也只能尽量挑这个石头比较少的这个路线来行走。那行驶在这个河道上呢，其实最困难就是路线相当的多所以如果你不知道要走哪一条路线呢，就只能靠你自己的经验了。所以如果能够在进来的时候呢，把路线记起来，那是最好的不然你会发现这个其实你回程的时候，因为看的这个视角不同，所以你不太容易去辨识出你来的时候的路线。
这一根漂流木有够巨大。这边呢有比较高低起伏的路段，各位看到这边就有一个高低落差很大的地方，所以这一段路呢要比较缓慢行进。这边有很多 U 型的这种坡，就是下坡接着上坡。你有没有听到鸟叫声？鸟叫声非常大声，很清楚。这边呢，这个 U 型坡呢，过了之后呢，接着就是要越溪。这边上来的时候你就看不太到这个路面哦，所以要稍微小心一点。每次涉水过溪的时候，我就会感到非常的兴奋，不知道你有没有同样的感觉呢？驰骋在溪谷的道路中，心里感觉特别的开心。我想这也是越野这么吸引人的一个地方吧。透过越野呢，你可以尽情发挥车子的能力。也是对于自己掌控车子能力的一种考验。透过越野呢，可以尽情宣泄心中的压力。每次越野完，心情都特别的愉快。你是否有相同的感觉呢？那我们现在要越过的这一段溪呢，这边呢因为被溪水挖得比较深，所以过去的时候呢，其实我会建议尽量靠左边一点。那像这一次我比较稍微靠右边呢，其实这边水深就特别的深哦，可以看一下右边水深比较深一点。所以如果你选择左边一点的这个路线呢，可能会比较容易可以通过。那这边呢，这个道路比较狭窄，
左边呢就是一个很陡的这个斜坡，所以呢我们也不能靠太左边。这边行进的时候要注意一下，你靠太边边呢，有可能这个土石会松动，你的车可能会摔下去哦。那这边呢有这个枯枝，通过的时候，如果你的车高比较高的话呢，要注意一下。那右边呢也会有树枝，要小心。那各位看到这个路面非常的狭窄所以请缓慢通过，也不要太靠这个边缘，因为车子的重量比较重，太靠边边的话，一不小心如果土石松动的话，你的车可能会侧翻。好，那这边呢我们要通过一个陡坡。那各位可以注意车子的屁股这个坡很陡如果车高稍微低一点呢，很有可能就会擦到屁股。那透过这个左侧的这个车身的镜头呢，可以提供给各位比较这个实际的一个视野，可以看得比较清楚这个路况。那各位可以发现，这个前面的镜头跟空拍的镜头呢，因为高度比较高，所以呢，你会看起来好像这个路面没有这么的颠簸。但是如果你透过左侧镜头比较近呢，离地面比较近呢，其实你会发现，有时候那个石头其实是蛮大颗的，而且，那个路面的坡度也是比较陡。那到这一边呢，这个路线就比较清晰了，就只要沿着路线，这个朝出口前进即可。那在这里呢，也要趁此机会呢，感谢大家的支持以及鼓励。没有想到呢，我小小的频道呢，居然可以超过1000位订阅，非常的感谢大家。那这支影片呢，如果您觉得还可以的话呢，也麻烦您帮我按个赞，对我是非常大的支持以及鼓励。也是支持我继续拍下一支影片的一个动力。那另外没有想到暗夜系列的第一支影片呢，就收到广大的回响，浏览次数呢也在短时间内突破了3万人，非常的感谢大家。但是呢，拍摄那种夜间影片呢，其实真的需要相当大的一个勇气，所以呢，希望各位呢给予我继续支持以及鼓励。如果呢这个影片呢能够突破200个赞呢，我就打算来这个夜闯石门溪，拍夜间的石门溪影片给各位观看。那许下这个承诺呢，其实内心挺复杂的，又希望呢有很多的赞，但是呢也不希望这么快呢就突破200个赞。其实真的晚上要跑来石门溪也是蛮可怕的。那同样的呢，对于影片的拍摄和内容呢，有任何的建议，欢迎在下方留言，我都会作为影片拍摄的参考。那各位看一下，这个透过车侧的这个镜头呢，我们可以很清楚看到这边高低起伏落差比较大
那如果之前透过这个车前的镜头呢，比较不容易看得出来。所以各位在进入的时候呢，这边要特别小心。在不远处呢，也是这个有一个20公分的高低落差。那前方呢，是我们要越过的最后一道溪。各位可以从这个回程的角度看得出来，这个过了溪之后呢，这个前面的落差起伏其实是蛮大的，是一个蛮大的落差。但我们其实进来的时候看起来没有这么高哦，但从回程的角度其实看得出来，其实落差蛮大的。那与过往不同呢，就是现在连这个入口处呢，这个路面的状况就已经不是很好了。所以呢，建议这个车子有一定高度的这个休旅车或越野车呢，再进来比较安全。那希望这一支影片呢，可以提供您这个撤离路线的一个参考。那现在呢，YouTube 也支援影片的下载，您可以下载到你的手机。如果你怕这个返回的路线呢不容易寻找的话呢，你可以提前下载到你的手机里面。那非常谢谢各位的观看，记得要按赞哦，下次再见。